来给他们凶一个。哇！故事的发展会怎样？每个眼睛里人生就一个。我现在偷陪红头慢，他背到我，他就在我后头骂我。但是如果我转头看他，他就会停止他的谩骂。这个麦还有2户面孔呢，你啊？你在骂我吗？見て見てでもってでもってでもってLife's a risk, I know you'll get over it. Life's a risk, I know you'll get over it. 铁柱，你怎么又来了？不是跟你说过吗？小花不喜欢你，小花凶手快走吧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在干什么啊？你在当新娘子吗？服了，我真服了！我在家找了半天猫，我找了半天猫，这什么东西啊？你干什么？视频里面有2只猫，还有1只在哪里？你们找找。德文是我见过最欠的猫，没有之一。不信你们看，走到边上把那窗帘拨一下就能下来了，快点的。能不能让它下来？你捂它干啥呀？你怎么就这么欠呢？赶紧让它下来。它撒开了，赶紧下，汉堡。你妈，你给人松开那么一会儿，那能下来？它笨又不知道，快给人放开。老爸，你多损呢！你看你给他都整不会了。哎呀，我去！你咬我。